首图就给讲了呀，一个什么那个项目，总图啊、地库啊、礼拜四啊，你说这怎么图呀？不是我多数时候呢，我如果有什么事情要申请啊，或者投放啊，多数时候就是让我客服了，对吧？你说这种情况下，我当然是按照就是我来考虑的嘛。那么按照常规情况的话，你说这个情况时间都重复在一起，我做不了。这个就是我反映的情况呀，对吧？我上来就说，但目前这个情况是不是做不了的？对吧？你给我的时间内容大约的要求，那么做不了呢，就做不了了，对吧？我不知道你的意思，你的要去，你是新加坡，我们这边反馈一下，现在看看情况。有毛病。
没什么毛病吗？就是我又不是闲着了，我跟你说了，我一个人在那里，我加班也不用在那里加呀。你说看不到我加班吗？那工作量一直在这里呀，都是我一个人在做呀，对吧？这个多说也没什么好说的呀，是配合呀。那要调整的啦，调整他这个所有的那个模型都从比较调整。是有调整呀，可是我就一个人呀，这个都很清楚嘛。